妈，你还没看见我的牛奶？我看到了，我给你打开了。那妈啊，慢点喝啊。哈。才华，看你停日，我给你来个带刀的小步伐。带刀，我恨你！我为了模仿你，我车干树上。Thank you.
行，你把计算器给我拿来去。你算什么东西啊？这回你知道我算什么东西了吧？老爸，我是要问问你计算什么东西啊？哎呀妈，你是问我计算什么东西啊？哎妈，误会大宝了，误会了。你好，欢迎光临，把你们老板给我找出来。老板没在家，有啥事你跟我说就行。跟你说好使吗？好使。招呼儿子。不好意思啊，没扎上。没事没事，不找。对不起啊，又没扎上。没事。对不起啊，又没扎上。你是不是新来的？你咋知道呢？你说我咋知道呢？你说我咋知道呢？啊？你到底要干啥呀？给我1000块钱，我要买口红。口红不是300吗？我买3根。你看你个手艺还买3根，没有。你有没有？没有。你有没有？没有。啊，你有没有啊？你给我1000块钱，我要买口红。这个 feel 倍儿爽。哈尔滨一百，标的最美，哈尔滨一万，3000只。